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朋友李医生。苹果呢，对我们身体有非常多的好处，能够有效的稳定血糖，降低胆固醇，降血脂，清理体内的垃圾毒素。但是呢，我们怎么吃苹果才最有功效呢？李医生推荐枸杞苹果甜水。我们准备材料：洗干净的苹果1个，枸杞15克，冰糖30克。做法如下：第一，苹果去皮去壳，切成片。第二呢，将苹果片倒入锅中，加入3碗热水，小火呢煮2到3分钟。第三，水开后呀，加入枸杞，在小火煮5分钟左右。第四，苹果会呈现半透明，加入冰糖30克，再煮2到3分钟就可以关火了。这枸杞苹果甜水呢，就是冬天最棒的止咳药。另外呢，把苹果煮熟以后再吃，不仅苹果中的营养素更容易被身体吸收，而且吃熟苹果呢，还能治疗多种疾病，特别适合老人和小孩。我们一起来看看。第一，抗氧化，防衰老。煮熟后的苹果中呢，会大幅增加多酚类天然抗氧化物质，它呢不仅有降血糖、降血脂的功效，还有抗氧化、抗菌消炎、抑制自由基的作用，让我们越吃越年轻。第二呢，可以治疗腹泻。煮熟的苹果中呢，所含的果胶、鞣酸等呢，会共同起作用，有收敛止泻的功效。经常吃熟苹果呀，还可以刺激肠内益生菌群的生长，消除肠内的炎症，让肠胃呀更健康。第三，降血压。熟苹果中富含钾盐，进入我们体内呢，能将钠盐释放出来并排出体外，可以起到降血压的功效，对心血管疾病的患者呢起到保护作用。第四呢，保护肠胃。煮熟的苹果在吃的时候呢，可以减少对肠胃的刺激。对一些肠胃功能不好、体寒、身体虚弱的人来说呀，吃熟苹果对肠胃是一种保护，而且呢，煮熟后的苹果所含营养更容易被人体吸收。第五呢，防治内热。冬天里呀，天气干燥，身体呢容易出现干燥上火的情况。苹果连皮切成小块，冷水下锅煮熟后呢，直接带皮吃，可以防治嘴唇生热疮、牙龈发炎、舌裂等内热的现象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煮熟的苹果有这么多的好处，看完呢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点赞，并分享给亲朋好友，让更多的人受益吧。